那个108就是什么表里面的话，当然哦，就是要产生一个表格啊。这个表格的话就是一乘，就是九乘九嘛，所以就是上面这个数字是前面应该是倍乘数了啊，后面好像是倍乘数乘数就是前面这个数字，两个相乘结果显示出来。那怎么做比较简单哦？当然我上礼拜有提到，就是可以用那个加减的符号这个动作哦，把它资料串在一起。那你就向下向右就 OK 了，哦，那这个动作其实还蛮重要，因为如果你假设不会这个动作的话，以后要产生一些资料，那就会有问题，哦，啊，其他就画表格啦，加这个设定格式化条件哦，这些其实都还蛮重要。另外的话呢，我们还要再把它改成用，两个函数 colon 栏函数跟 row 函数这两个哦，取代，就是不要用原来的方法来改一下，其实可不可以做出来？可以，没有问题，哦，OK。甚至你也可以把它改成 VBA，一个按键按下去，这个九九的话一样可以让它显示出来。所以其实哦，在 Excel 里面呢，能做出同样的结果的方法其实还蛮多的了哦。那当然哪一个方法简单呢？你们其实可以自己再去练习看看。那这边有一个延伸的练习题了哦，请各位哦，也许在云端上面找一下，因为我发现，就是如果假设哈，有个需求。因为如何把那个一些像中国的经典哈，或者是中国的典籍啊，怎么样在 Excel 里面能够使用哈？那这边的话，我举一个案例啦，比如说我先希望像《三字经》《千字文》哦，《成语》，或者像五言、七言的《律诗》《绝句》等等哦，其实它都有固定字数。那如果固定字数，我假设有个需求，我希望把那个固定字数的东西。一个一个的放在这个 Excel 的表格里面的话，那应该怎么做？第一个啊，请各位先在那个云端上面哈，找到一个延伸练习题，《三字经》好了，好，当然这《三字经》我在网络上找一个原文就这样，它三个字三个字，我把它全部串在一起，就是把它的标点符号全部拿掉，逗点啦、句点那些都拿，全把它串一起，OK 哈，串在一起，当然你可以用取代的方法，然后呢，我就把它放在 Excel 里面。啊，这个把它下载好了，你们等一下拿这个来练习。好，下载之后的话呢，我打开来，那你可以看到这边就会有一个，我是把《三字经》去掉那个标点符号之后的，启用编辑，那我是把它放在那个 A1 这个储存格了，让它跨栏置中一下，把它放在这边，这个就是刚刚的那个资料，啊，你会发现啊，标点符号都拿掉了，那全部都串在一起。那我今天的我是希望这样，我就再新建一个工作表，然后呢，我希望哦，它可以这样排列，就是先排什么？人之初，在性本善，什么性相近，习相远，也一直哦，OK，好，然后呢，直接的话呢，等于是每三个字哈，放一个格子，有没有？三个字一个格子，然后这边总共有几个栏位？总共有八个栏位。8、3、2、24个字，OK。然后呢，24个字之后呢，换下一个。那这个地方要怎么样？刚刚好三个字，按照它的字数帮我放进去。OK。那这边的话，其实哦，它的原则就跟上个礼拜的就是话有点类似，有没有？那只是差别是什么？那我如果要取字啦，你想说老师那三个字怎么取啊？你不要傻傻的直接点两下有没有？然后就直接什么选三个，Ctrl+C，Ctrl+V，然后再选三个，Ctrl+C，Ctrl+V。哇，那你这个要复制到后面，我看恐怕，做半个小时也做不出来吧？OK，而且这很笨哎，这其实你如果这样用的话，等于是没有用到 Excel 的应该有的功能。所以呢，如果今天哦，我希望呢，把上个星期在这个九九八表哦，类似的方法延伸到这边来用的话，那该怎么做？首先的话，第一个了哈，你们可以想到一个函数，这个函数的话叫做 MID，文字类里面有一个叫 MID，因为 MID 这个函数的话，实际上就是取某个文字里面的第几个字到第几个字。所以哈，如果假设你 meet 的话哈，那第一个文字在哪里？文字其实就在这个 A1 里面，所以你点
这个工作表，再点 A1， 你会发现哦，我们就得到那个这里面的所有的字啊，总共这里面有几个字啦？这里面几个字哦？如果你不知道的话，你可以用 LEN 哦。好，第一个取字在这个范围之内，第二个的话呢，取几个字？当然取几个字是第三个，你其实就都三个字，所以这个一定是三。那不一样的地方哦，其实就是第几个字开始，那理论上应该是从第一个字开始。所以哦，如果第一个字开始，那上面不是有它开始的位置吗？那我们不就可以什么跟他讲说从第一个字开始，人之初就有了。但问题我等一下会考虑到向右填满跟向下填满的需求。所以哦，如果假设啦，你希望说向右填满就刚好人之初，下一个性本善，性相近，性相宜，那怎么样可以刚好可以联动？当然呢，主要应该要几个地方可能要注意一下，就是说第一个哈，如果你向右填满跟向下填满的话，那记得哈，一跟这个什么 A 前面都要加前的话，所以请你在一的前面加，以防止它向下拉的时候加一，因为这个范围都固定的了哈，啊 A 的前面请你加一下。那也就是说呢，跟上个星期一样，锁它的栏跟列，因为等一下会向右也会向下，这个位置不能动。好，第二个的话呢，就是第几个字开始，那这个地方应该是一啦，可是如果向右的话，它应该是怎么样？它应该向右的话，它会把 B 变成 C。好 ，OK， 有没有向右是 B 变成 C 嘛？那 C 的话得到的参考，那就变成从第二个字开始，可是不对啊，我应该是从第几个字开始？我应该是从再来就第四个字嘛。OK， 好，那再拉过来的话，应该是第几个字？一四，可能要再加几个，再加三嘛，一四再来就七嘛，有没有？七再来就十嘛，所以我要怎么样刚好哈，可以在这个第几个字上面哈，能够利用上面的这个的讯息哦，可以把它变成有没有一四七十，然后十三，有没有以此类推？的位置，如果可以的话哦，你按确定之后哦，向右拉应该就可以得到我要的。不过现在应该是不 OK 的，为什么？因为现在哦，它得到的是第一个字，它这边变成第二个字，不对。所以要怎么样可以刚好满足这个地方的公式？那可能要想一下有没有什么方式。其实哦，理论上应该是它有没有一个规则，一四七十十三。这个规则好像之间都相差三嘛，对不对哈？相差三，然后这个想想看好了，有没有什么规则哈？那我们目标是希望哦，第一步是可以先向右拉 OK， 第二步是可以向下拉 OK， 这样的话就可以不用土法炼钢哦。这其实工作上或者是未来应该会蛮常遇到的。那主要原因是因为如果你要用 Excel 的话，你一定要先把它放在表格里面，如果没有放表格里面的话，那后面其实就没办法用了。OK， 所以请各位试试看，先下载那个云端上面这个三字经的原始档，OK 了，画面先还给各位一下。